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新宇轩的凯文。过去一年里，世界各地自然灾害频频发生，相信对许多人来说都是无比艰难的一年。今天我来为大家分析看看，2025年自然界又会给我们带来什么样的挑战。今年2025年乙巳年，代表木生火的一年，气象属风，意味着今年气候以温度上升和多风的特点。所谓野火烧不尽，春风吹又生，今年全球暖化的问题将会持续的上升，部分国家依旧会面临着气温飙升的影响。同时，气温上升也使得天气变得更加极端，尤其位于全球南方属火的位置，容易带来强烈的风暴，土地也逐渐变得干旱，影响农作物的收成。对于部分人会引起食物短缺的问题，引发饥荒的可能。另外，在今年下半年雨量十分充足，随着降雨量上升，持续暴雨也有可能带来洪水的现象，建议大家都能提前做好防范。保护环境是我们每一个人的责任，只有善待大自然才能换来它的温柔相待。如果你喜欢这期的视频，欢迎关注我们，谢谢大家。